哎，你干嘛？哎，你干嘛，老板？我们这里钓鱼不能加小料，知道吧？我刚刚交钱的时候，你没有给我说不准用添加剂吧？你一上来就把我饵料踢了，我们这是三体水库，都是生态鱼，这个不能用，大家都知道。不能用，你好好说啊！你不会好好说话吗？罚款，200块钱，罚款，罚200。我就没见过你这么嚣张的老板。算了，今天我不钓了，可不可以啊？你这个鱼我不钓了，你把那个钓费退给我，300钓费退给我。不退啊！你这个杆子已经下水了啊！我杆子下水了，你可以不钓，罚款交了可以不钓，马上走人。我钓费交了，你不退给我，我还要交200罚款给你，哪有这种道理？你的杆子已经下水了，你吃饭吃一半了，你不给钱合适吗？下水了，我都还没开始钓啊！你这老板怎么这么嚣张啊？这么欺负人啊！罚款交了可以走人，要不你接着钓，罚款交。罚款交了我还走人，来交。真是嚣张。这个没收了啊！200啊，过去了。就没见过这么嚣张。哎，老板，你这个鱼是怎么回的？回运200块钱一条，3斤的300，4斤的400，以此类推啊！这个老板真的是把我饵料也给踢了，踢到河里面去了。现在我们只能用颗粒了啊！今天我们用杆子的话，用去钓鱼的一个巨无杆，他说他这里面鱼大，7.2米的。线组的话，我们直接钓的一个脱线线组啊，用的11米的，来干它里面的大青，漂亮！杆子打出去了，我们就开始打窝了啊。前期的话，我们先给它铺一层底窝，中间的话，我们就只需要少颗的、少量的、多次的打就可以了啊。来，前面我们给它多打一点。OK， 今天我们已经打了半盘窝了啊。我就看他老板他现在慌不慌，想欺负我，真的是。现在我们只需要屏息凝神，坐着大鱼上钩就可以了啊！我去，这大鱼，我去，我去，赶紧给他退回来啊！老板呢？让那个老板来抄鱼啊！我去，估计最少30-40斤吧。啊，哇，这个有50了吧，老板？没有，40斤。这个才40斤，兄弟们来看看，这肯定不止40斤哦。老板，你不能耍赖皮，看看，哇塞，老板说只有40加，我感觉有50了。哇，他还摆头，我提不到。好，要放下去。我们这老板不开心，快，他打我去，打我脸了，400啊，老板。现在还知道不高兴了哈，看那个劲儿，没有刚开始那么嚣张了哈。来，我们继续。走你！啊，这个风实在是太大了，我现在连杆子都抛不出去。要不然我们换到对面去吧，因为那个位置它是被风的，我们现在这里是逆风，就完全抛不出去。我们换过去啊。我们换了窝子之后，窝料还是要给它跟上啊。多打点来大鱼。我去，来了，我。起来！我刚间又入水了，我去！我的妈，这是什么鬼？这是鱼吗？老板，我去！我赶紧往后面退。走，你去搅牵个窝子。他刚刚搅我窝子。这个刚刚搅我窝子，我现在搅他窝子，来去。你这个太明显了，你这个。这个被他听到了，早知道应该悄悄咪咪的。哎呀，快起来了，不要浪费我时间嘛。哎呀，哇塞，哇这么大一条，估计有点40加了。这个老板凶是凶了点啊，但是他养的鱼大呀。我们第2条哈，又40加，就800了啊！哎呦，哦，哎呀，老板，你这个鱼还知道自己找回家耶！2条了哈，怎么全叫我炸的？
我就喜欢钓大的呀，小的我不钓。走你！来了！怎么死了？天哪，这太揪劲了吧！走！我的妈呀！不带这样子的，不带这样子玩的。快来！哎呀！赶紧踩点入水。哎，你不要把鱼游到我这个窝子里面来了。我就去搅你的窝。那这个鱼回来前要算我一半。又热了我。把你了，还有劲儿。你那里没口吗？有口吗？有没有口？没口给你5分钟。我先沉默5分钟。来，抄鱼，又是一条小宝贝儿。来，小宝贝儿，赶紧去吧。老板，看一下，我们第3条了哈，3条啦。不要钓了。干嘛不钓了？什么意思啊？我还有1个多小时啊。你是不是往这饵料里面又加那个添加剂了？什么添加剂啊？我刚刚的秘密武器不是被你收走了吗？喷掉了啊！赶紧收。钓什么？哎，你老板，你拿我杆子干嘛？不钓了就不钓了嘛，真的是太过分了。那你鱼总要回给我吧？我回给你。3条，我就真的是没见过你这么不讲道理的老板。赶紧的。来，1200啊！转过来啊！那是太过分了，你有这样子啊？赶紧收啊！我又没有用添加剂，你不知道看监控啊？赶紧收！要不是看我这个身板不如他身板大，个子没他高的话，你看我今天不好好跟他掰扯，哪里过分了？真是！还好咱们今天1200，500，今天赚了700块钱哈，晚上吃好吃的，走。